也是富力热卡团队里面的核心人物以及灵魂人物，首先为大家介绍的是林玉安顾问。哇，掌声加点油，加油！哇，哇，我们这个玉如既往的美丽啊，他这么干，他都告诉我一个秘密，他说你咱俩啊，晚上我平常怎么给啊，我都考科比了，你们才大学毕业没多久。都饿了，炸酱油要靠自己的思维哈。加入生命就是这么神奇，你看看，等一下再告诉大家哦。来，接下来是我们今天的主办人蔡宜臻，有没有掌声？掌声欢迎我们的蔡宜臻！哇，热力四射，好美啊！今天就像一个公主一样啊！把健康的概念传播给大家，
同时他自己又赚到钱，你看这是多么不得了的一件事情，多么适合的一件事情啊！来来，我们大家靠近一点，我们要拍一张漂亮的照片。拍完照片，我们再来邀请我们今天的主办人来跟大家讲几句话。稍微有往前一点哈。来，我们都拍几张漂亮的照片，把这历史的一刻记录起来。主办单位，也就是我们的主办人喵喵。